这一段你看到是误用立光农工过期添加剂的台南伊雷特布丁，门市出现了退货的人潮，原本每逢假日门口都是排队来买布丁奶酪的民众，不过现在却是排队等着退货。而检方追查立光农工之后，也发现上游的业者居然又有涉及毒淀粉的灌饷企业，怀疑案情恐怕没有那么单纯。台南知名伴手礼伊雷特布丁奶酪，香浓的口感受到大众青睐，原本要买还得排队，却因为用了立光农工生产的过期原料，生意一落千丈。好不容易有顾客上门，却不是来消费，而是带着发票来退钱。退货，我打电话来的，我说到门市退货啊，对不对？这个吃的东西哈，这要人命的。顾客抱怨，店家也叫苦连天，因为许多消费者根本搞不清楚到底是哪一样产品出了问题，不管三七二十一，通通拿来退，业者也只好自行吸收。那基本上就是，如果最近买的客人，我们如果他要买到布丁的话，我们一样是就说让他就退换货。而害惨下游店家的立光农工，检方持续追查发现，上游进货的厂商居然又是台南的灌饷企业，之前才供应给淀粉厂制作毒淀粉的原料，现在又提供化工原料给立光农工制作有毒添加剂，目前检方也正在厘清这些黑心工厂之间是否还有其他的合作关系。